欢迎回来，我们继续看新闻。为迎接党的20大胜利召开，从明天开始到10月15号，天津卫视频道每晚17点45分播出专题片《行进天津》，共6集，充分展现天津奋力建设社会主义现代化大都市的时代风采，展示开放大气、充满活力、独具魅力的大都市形象。敬请收看。咱们再来看看天气吧啊。今儿这个天儿啊，风可是够大的。是，我这出门顶着风走啊，都感觉有点走不动了。可不是嘛，我今儿啊可是特意回趟家，把这秋裤又给套上了。你这套的没错，咱得跟着这气温变化走，该加衣服就得加。那这温度到底还能不能回升呢？咱们一起来看看气象预报吧。今天是寒露后的第一天，这个气温啊，从之前的凉爽已经转向了寒冷。除了这个气温的变化之外呢，今天还是一个大风天儿。您可以从我手里的这个风车啊，可以看到今天的风力有多么强劲。其实啊，在之前呢，我们赶上这样的一个有风的天气啊，是给我们一种秋高气爽的感觉。但是在这个时节配上这样的大风天气啊，到处呈现出一片秋风扫落叶的景象。虽然说今天啊是大风天气，但是空气质量不错，阳光也非常的明媚。这会儿选择在公园里出来走走啊，做做运动的市民可真不少。空气非常好，清新，风大一点，其他的都挺好。秋裤穿了，我们因为年龄大了，因为有时候怕凉嘛。晚上和早上的温差挺大的，虽然有风吧，几乎没有风沙，它就是风。昨天晚上看天气预报了，今天有大风啊，所以我觉得太对了，选择热的话，我一会儿可以脱掉，穿这个外套正好。同样的温度下呀，大风天要感觉更冷一些。这大风到底和气温是什么关系呢？这就像一对情侣，有时候是正面积极，有时候是相互为敌。夏天的气温高，风来了是清风送爽，但是到了冬天呀，风会加速带走我们身体周边的热量，这个现象就叫做风寒效应。所以啊，风越大，实际的气温越低，风寒效应也就越明显，体感的温度呢也就会感觉到更低。就像今天啊，我们实际的这个温度呢，在手机上显示的是14摄氏度，但是在风的作用下，大家感受到的这种体感温度也就是10度左右。所以说，在这样的一个天气里出行，大家一定要选择一些有防风效果的衣服，比如说像我身上的这件衣服啊，外面呢它就有一个防风的效果，里面呢有一个薄薄的保暖层。这种天气穿这样的防风衣出行的就比较适合。受气旋东移的影响，今天夜间到明天白天风力略有减弱，全市大部分地区有西北风4到5级，阵风可达7到8级。受这个冷空气的影响呢，今明2天最高气温是在16到17度。10号夜间的最低气温呢，中心城区会降到6度左右，北部地区的最低气温将会降到2度左右。那11号开始呢，这个冷空气的影响就结束。11号到13号，主要是以晴间多云的天气影响，微风，气温缓慢回升，预计13号的白天最高气温将会升到20度左右。天津不断加快传统产业转型升级，坚持自主创新，振兴民族品牌。今天咱们来看海鸥手表集团总工程师周文霞初心不变的机心情缘。周文霞，天津海鸥手表集团总工程师。1986年，他从天津大学毕业，被分配到天津手表厂，这里诞生过新中国的第一块手表，结束了当时中国只能修表不能造表的历史。全国很多表厂都在生产统一机芯嘛，就是统机嘛。海鸥不生产统机，生产自己设计的产品，就觉得他们挺牛的。但海鸥自己设计的机芯和行业的金字塔尖相比，还有不小的差距。源自瑞士的陀飞轮技术，这种调速装置能够校正地心引力对钟表的影响，被认为代表了机械表制造工艺的最高水平。为了打破技术垄断，跻身高端市场，海鸥向这项技术发起挑战。对于我们来说，应该说是一片空白，就是没看到过这样的机芯呐、手表啊，人家的结构。另一方面呢，也没有这方面的相关的工艺啊、生产啊相关的支撑。接下这个重任的是周文霞的师傅刘连仲。当时大家只是模糊地知道，这项技术是要将表芯放在一个框架之内，使框架围绕摆轮的轴心规律性地做360度旋转。
但团队的设计卡在了支架上，总是无法实现规律性的旋转。师傅一版一版的手绘图，不知道绘了多少张图，然后一版一版的在设计这个项目。毕竟呢，那时候他也是那个60多岁的人了，就已经退休了，还能有这么足的干劲儿，我觉得这是值得我们学习。在师傅的带动下，周文霞他们日夜不停地做着尝试，一种不行再换一种，上百张图纸，上千次实验，终于发现用某个特定的轴承来做支架的支撑，就可以很好地解决旋转问题，能增加稳定性，方便量产。陀飞轮的试制成功，宣告海鸥机芯制造水平已经跻身国际前列。2年后，周文霞接棒主持完成了双陀飞轮的研制。为了尽快得到国际认可，海鸥带着这款腕表参加了世界最大的钟表展会之一巴塞尔国际钟表珠宝展。对外展出后，立刻引起了各方的关注。展出的时候呢，遇到了那个瑞士一个独立品牌。独立制表人的一个品牌，然后诉我们的双驼飞侵权的这个事宜，这个事态很严重。如果真的出现侵权的这个问题，那对我们影响是很大的。当时国内已经是晚上9点多钟了，周文霞接到前方展团的电话后，她立刻动身到单位拿图纸。身正不怕影子斜，抄袭设计肯定是不存在的。我当时是很有信心的说，我们没处看他们的，肯定是自己设计的。去公司，然后当时把我们自己的设计的有关的图纸发传真传过去。经过映塑和检验，4个小时后，主办方鉴定结果出炉，海鸥的双驼飞轮结构不存在抄袭，没有侵权。这也是国内钟表行业类似案件的第1起胜诉。海鸥在世界同行面前证明了自己的实力，也振奋了中国制造业的士气。2019年，海鸥参与了混改，引入线上销售的新模式。市场的需求变了，创新的担子也交到了新一代海鸥人肩上。随着喜欢机械手表的人越来越多，我们已有的设计已经估计不太能满足就是市场了。然后我们就是需要对这个外观的开发，2次开发会越来越重要。超薄机芯是国际最新的发展趋势，也是世界范围内的技术难点。张建中这些年轻一代开始瞄准这一领域创新攻关。普通机械表机芯厚度在5到6毫米，而他们的目标是2到3毫米。在零件数量不变的情况下，机芯结构变薄，机械动力还要保持不变。这就需要对零件之间的作用力进行重新计算和匹配。张建中拿出了全新的设计方案，但因为游丝这个手表的关键零件精度太高，生产工艺始终达不到，项目进展缓慢。2020年，天津开始加大对科技领军企业扶持力度。海鸥集团得到真金白银的支持，用这笔资金进行了关键设备的提升改造，攻下了这一关，让海鸥超薄女表的厚度成功达到了2.5毫米。在不断有新产品推出上市，是我最有成就感的时候。我们海鸥人也将坚持自主创新、自主研发的道路，让民族品牌飞得更高，走得更远。